原来谢霆锋妹妹谢婷婷早就和外籍男友结婚，现在刚好1周年。7月7日深夜，谢婷婷晒出1年前结婚照片，庆祝和老公 Matthew 结婚1周年。两人的婚礼堪比裸婚，在宽阔的草地上举行了朴素的婚礼。谢婷婷和老公都没有穿婚纱，甚至穿着拖鞋现身。男方在海边递上婚戒宣誓，绿荫下碧海蓝天，犹如仙境。7岁女儿 Sarah 成了花童，为两人递上鲜花。从女儿的反应来看，现场不止父女3人，还有其他亲友及摄影师。不知道谢霆锋及妈妈狄波拉是否有在现场见证呢？两人婚后很快产下混血儿子，他们的儿子将在7月年满1周岁。谢婷婷也分享了儿子的正面照，长相酷似父亲，暂时看不出谢家的优良基因。据悉，谢婷婷老公 Matthew 是澳大利亚人，比谢婷婷小7岁，是加拿大一家高端家私品牌的零售总监，年收入100万以上。两人交往2年半后，于去年低调结婚。在此之前，谢婷婷和神秘男友产下女儿 Sarah， 目前女儿7岁，但生父身份成谜。不过谢婷婷有娘家人作为依靠，不愁没人照顾女儿。哥哥谢霆锋9年前就送出一套3000万的香港豪宅作为她的嫁妆。